浩瀚的海洋中有一只长得像鲲鲲的巨型章鱼，它力量强大且专挑载有美女的船只下手。一击得手后，章鱼准备击沉船只。关键时刻，海盗船长大刀阔斧破开了章鱼肚子，拯救了被吸走的2个女人。原来船长和手下不远万里追踪鲲章，只为解决这只海上的孽畜。同时，在船长口中得知，刚才他杀掉那只是条小章鱼，还有一条巨大无比的章鱼藏匿在深海，而且鲲章十分记仇。他们这次算是结下了仇恨。女人们对船长讲的故事感到可笑，他们认为这只是船长泡妞的手段而已。谁知下一秒，巨大的鲲就出现在船上。What do we do? What's the plan? 船长表示都是小问题，他可以拆下桅杆去捅鲲章的菊花，让章鱼体验一下什么才叫刺激。There is no longer a plan. 话还没说完，巨大的触手就袭了过来。船长将其砍断，并让女人们躲进船舱，他要单独会这个怪物。Now's not the time. 船长使出凌波微步快速奔跑，然后凌空飞起，在鲲章脸上拉了一道口子，期间不断走位躲避章鱼攻击。虽然船长武艺高超，但面对巨大的章鱼，他的招数显得十分微弱。很快，他的攻击就落了下风。章鱼用触手将游艇缠绕，准备淹死他们。事已至此，凶猛的船长也没了办法，他准备跟船只共赴黄泉。事情没有出现反转，相反，船舱的玻璃碎裂开来，伴随着海水的涌入，一只鲨鱼游了进来。奇怪的是，鲨鱼居然有着人类的屁股。很久以前，船长跟屁屁鲨有一段孽缘，他认为屁屁鲨此次前来是想取他性命，遂就跪倒在地，准备慷慨赴死。未曾想，屁屁鲨从血盆大口中吐出了一个烂屁股。Me butt! What the hell? I've misjudged you, Butt Shark, this whole time. Oh God, he's touching it! I'm taking my chances out there. 危急时刻，屁屁鲨戳了戳船长，他表示自己有个办法。Got it! Great plan, Butt Shark! 3, 2, 1! 借着夜光，屁屁鲨飞向巨型章鱼，它咬掉了章鱼的指阴弹。吃痛的章鱼松开了船只，随后屁屁鲨借助屁股与章鱼展开搏斗，一杀一张打得有来有回。但很快，屁屁鲨就落了下风，被拍飞到水中。紧随着海面上浮出了一个屁股，章鱼也不再手下留情，给了他致命一击。一代屁屁鲨就此死于暴君。看到这一幕的船长在无心抵抗，关键时刻小美启动了螺旋桨，吸引注意力后将其丢进了章鱼嘴中。一瞬间，章鱼的内脏就被马达搅碎，大量的鲜血从他嘴中喷涌而出，伴随着痛苦的嚎叫声，一代鲲章就此陨落。而屁屁鲨也并没有死于非命，船长用自己的屁股救下了屁屁鲨。自此，一人一鲨过上了没羞没臊的生活。